你们还记得2022年的这几天吗？时间好快呀，一晃就是4年前了。我记得上一次帮我带耙子的人是我妈，她离开以后呢，就再也没有人这样帮我带耙子了。所以今天大妈帮我带耙子这个画面，让我回想起那时候。4年前的这几天也是她刚好不在的时候，我很清楚的记得，当时亲戚们说喊我拿3个8个献给她。对，没错，她就是6一儿童节去做了小朋友，刚好也是吃3个8的时候。所以每一年的到了这个季节呢，听着那些知了啊、雀啊叫的声音，心里面就会有很多复杂的心情。其实我妈还在的时候，我什么粑粑都不会整，我也不会包。自从她不在的第1年开始，我什么都是学着她整，都是回想起她以前整的样子，模仿着她包的那些动作。其实只要一过节做那样粑粑，我心里面都会默默的问自己，做出来到底像不像她做的呀？其实亲人的离世不是一时的伤痛，而是一辈子的潮湿，所以一定要珍惜眼前人，活在当下。幸亏我家俺大妈家离得近，不管是做那样事情呢，我都会去找大妈。只要大妈有空的话，她基本上都会陪我一起做。有很多小姐妹们问我还不包粽子啊，说是很想吃我们庄主家的彩色粽子，但是呢又忍不得咋个做。哇，给你们看一下，我发现什么好东西！今年第一朵集中在我家地里面。哇！哇！没有想到今天有这么大的一个收获。来啦，姐妹，刚刚来的路上呢，遇着一大朵鸡枞，哇，好开心呐！以后想做彩色粽的姐妹们，我现在来教你们啦。其实呢很简单，并没有这么麻烦。先把这个米淘出来一遍，然后呢我就去洗锅。上次有姐妹跟我讲说花米饭染不出来颜色，那一定是因为锅沾油了吧？所以呢一定要记得把用做的这些锅碗瓢盆全部都洗干净，不能沾油哦。开始啦！第一个我们就先来炒一个孜然炒，炒得差不多以后呢，就放汤下去，来给你们变个魔术。当，紫色的汤它就出来了。再来第2个呢，就是蜜蒙花。蜜蒙花呢，它会在清明节的那段时间会开，会把它撇回来收藏起，干了以后也一样能用。蓝色的其实做的比较麻烦，所以我们就用蝶豆花代替算了。再来一个橙红木，你们看一看，其实我们都没有用什么高科技啊，我们只是用了不同的颜色搭配而已。我们用的就是这些花花草草染出来。有很多人认不得的话，以为我们用了什么高科技一横活哈。把染料汤整好以后呢，拿这个粽子也来煮一下，不煮的话，等下包出来粽子也会爆燥。一定要记得等这个水有点温的时候，我们就把米放进去了。放进去之后呢，要泡2个小时就行了哈。有很多小姐妹总是跟我讲染不出来颜色是为那样的，你们看一下我染出来的颜色好不好看？今天的过程很细致，很多小姐妹们应该学会了嘛。现在时间差不多了，我们要把糯米拿出来喽。哇，第一个是孜然草染的颜色，紫色好不好看？而且染出来的糯米也很香哦。一定要拿清水把它冲一遍哈。如果家里面有小朋友的话，可以拿这个汤来染鸡蛋给小朋友。其实刚开始我也记不得拿来染鸡蛋，一定是汤还烫的时候就拿鸡蛋泡起的话，它更容易上色一点。然后我们现在就开始包粽子，1年只包1次，所以每一次包的第一个粑粑都不好看，而且还有点忘记是怎么包的。因为我喜欢吃素粽，所以我里面哪样我都不放。我就喜欢吃这种带着花香的糯米，还有香香的粽叶包出来，哇，太好吃了！连我家小朋友都可以一次吃2个这个粽子。他每天早上起来，他都说妈妈我要吃粑粑。等，给你们看一个彩色的漂不漂亮啊？这个颜色呢，你们这么喜欢这么搭配，反正都好看。终于把它包好了，我包的是小个的这种才好看又好吃。然后现在就拿去煮起，像泡过的米的话，煮个2个小时就可以成吃了。你们该学会了呢，小姐妹们。我爸爸把这个顶锅洗得好干净啊。然后我们现在就拿去煮，等下就会满家都飘着粽子的香味。虽然说是已经吃了晚饭了，但还在等着这一口粽子。像这种彩色粽呢，它就是我们庄主家的特色了啊。每一年的这个时候呢，都有很多的小姐妹们跟我要。我现在又来馋你们的绝巴喽。姐妹们，你们就说漂不漂亮，想不想吃，快点告诉我。我家小朋友今天晚上吃饭好饱啊，但是他都拿了一个。哇，真的好香啊，特别是那种椰子艾那种洋饭花的香味。这个就是我们庄主家彩色粑粑了，所以说必吃过的姐妹们可以尝一尝。太好吃了。